大家好，我是 AG。不知道大家玩宝可梦传说 Z 的时候有没有错过闪光？如果漏听了闪光音效出闪了，可就错过了。最近我刷闪都戴西伯利亚语 MC20 古声纹通话降噪耳机，它的音质非常好，清晰细腻。关键是这款耳机通过 HiRes Audio 认证标准，加上 LDAC 无损传输，呈现专业级音频，带着玩游戏再也不怕错过闪了。我用它听游子的战斗音乐也非常带派，临场感拉满。西伯利亚语 MC20 无线蓝牙耳机也非常适合在户外使用。为什么呢？在户外担心通话吵闹不清晰，但是这款西伯利亚语 MC20 采用4脉 VPU 古声纹通话降噪技术，搭配 DNN 深度神经网络降噪算法，能够精准滤除环境杂音。也就是说，环境越吵闹，音质越清晰。就算在演唱会、工地等极端嘈杂的环境下，也能精准提取人声，大幅提升通话清晰度。而且实测地铁90分贝滤除，演唱会场景118分贝滤除，通话清晰度与1000元耳机持平。还有重要的一点就是续航时间非常长，实测单次单耳连续播放可达12.3小时，外出游玩、日常通勤、办公全天也不用中途充电。搭配充电仓更是能使用约61.5小时，而且这个充电仓还支持闪充哦，仅需15分钟就能让耳机恢复3小时的续航，根本不用担心睡前忘记充电，第二天不够用的情况。另外，这款耳机是 IP55级防尘防水，在户外有时候下雨或者你跑步运动啥的大量出汗的场景也可以放心使用。当然洗澡的时候不建议戴啊，你说我想边洗澡边听音乐，这个咱就没必要了。所以西伯利亚语 MC20 就非常适合在外需要佩戴耳机的人，续航又长，降噪能力又好，声音又清晰。那可能会有人问，我在外面需要长时间戴耳机，那会不会戴久了不舒服啥的呀？根本不需要有这种担心，因为这款耳机非常轻，戴着基本没感觉，运动狂甩也不会掉，所以久戴不压耳，非常舒服，而且造型好看还科学。这是因为这款耳机采用 Open Air 浮感设计，耳夹式结构，加上 0.5 毫米超纤钛丝 C 桥，柔中带刚，回弹不变形，自适应贴合不同耳型，入耳时还能自适应检测，不分左右耳机，摘下暂停，戴上播放，不用频繁摘下耳机更方便。而且这款耳机还支持 APP 自定义场景，有12种 EQ 音效，帮你定制专属听感风格。耳机采用蓝牙 V6.0 闪联，不卡不断连，还能用 APP 一键开启游戏低延迟模式，玩游戏听音乐都非常丝滑流畅。西伯利亚是中国电竞游戏耳机第一品牌，一直致力于为用户打造最舒适的产品。今年推出的这款西伯利亚语 MC20 将1000元级古声纹体验下探至399元价位，既延续极客装备的专业基因，更以同效低价打破高端技术垄断，让更多用户也能轻松拥有嘈杂环境清晰通话的旗舰体验。如果你经常户外用到蓝牙耳机的话，那么一定要看看这款西伯利亚语 MC20，是真不错。